大家好，我是儿科霍医生。秋冬季节天气寒冷，宝宝稍有呵护不到位，就容易生病咳嗽，要打针吃药，搞不好就要肺炎。这是家长的惯性思维，所以着急止咳，忙着送医。在这里，我想提醒各位家长的是，其实很多宝宝咳嗽是为了排出呼吸道分泌物或者异物而发生的防御性反射。宝宝短期内咳嗽，只要不影响呼吸，不影响正常的吃饭睡觉，在家里护理即可。另外需要提醒2点：第一，一定不要擅自给宝宝吃止咳药，盲目止咳只会混淆病因，容易误诊。第二，宝宝咳嗽吃药就能好的，就不要输液。科学护理不急躁，关注霍医生，宝宝少生病。